我的记忆里，总会回到那一刻。你现在会在哪儿？会偶尔想起我吗？小蕊啊，我跟你说个事儿。说啊。下个月可能要出国了。什么时候回来？是移民。揭开60年校史，60年的风雨兼程历历在目。我热爱江城三中，因为它不仅是一所优秀的高等学府，而且它始终不忘对祖国和人民的高度秉承了爱国敬业、恒心、追求创新、为人师表。我们的确在这里生活过，一切都更陈旧了些，但透过的阳光依然没有改变。周导演，周导演，那个我也是来参加校庆的。伤感吗？小蕊啊，这次我不走了。